这款车其实我还没有近距离的看过，虽然它上市也有一段时间了，正好您给我们讲一讲。看，隐藏小彩蛋，高级了。啊，其实它既然咱们在车尾嘛，其实这个尾灯它是一个比较代表性的地方。就是你现在很少看到一个车它的尾灯能够从一个 C 柱 D 柱附近一直延续到后面。这个地方它有两个点，第一个点是它是致敬曾经的经典。这个地方是致敬之前的1967款的 Eldorado 那个老车。它当时就是采用类似这样的设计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里是有转向灯的。就是以往咱们我把这个关上。好。就是以往咱们打转向灯的时候更多的是局限在车尾这一个层面啊，现在是这一边也跟着一块亮。对，你看刚才跟着一起亮，对于我是旁边的非机动车或者行人的话也能看到。对，我能看到这里在亮转向灯，其实给旁边的人也是一种提示。所以我觉得它一方面是致敬了经典，那另一方面就是它能够有实际的作用，能够给人更好的一个提示和警示的作用。对，它的车门很有意思，就是你摁它会先帮你弹出来一点然后你再拉。我以为他完全帮我开开，我刚才还在等。他就是开起来一点儿，方便一个比较优雅的方式进行去打开。然后在方向盘左侧这里有个按钮，有一个拨片，就是在这儿有一个拨片。这拨片干什么用的呢？大家可能以为这个就是一个对，它又没有涉及到加减档的这个问题，为什么有个拨片呢？这个拨片是强制动能回收的档位。就是如果你不用单踏板模式的话，你可以通过它来去增大，很线性的增大动能回收的这个力度，就可以完全把它当成一个刹车来用，当成一个辅助刹车。而且这个拨片并不是像传统的很多车，可能你拨一下是一档动能回收，拨一下二档动能回收，它是在整个行程范围内是线性的增加这个动能回收力度的，所以你可以用它，你轻轻点一点，轻轻的刹车，然后逐渐按的更多以后，它逐渐释放，你就可以像普通的刹车一样给它完全的刹下来。特别厉害。然后这个屏幕现在没亮了，亮了以后你发现它是9K 的分辨率。9K。然后包括这些水晶的这些质感，其实也是有以往那种，豪华车的那种应该有的美系豪华车的那种感觉。对。然后还有小的一些阻尼。哇，这个缓缓弹出的感觉就很有高级感。这个车其实你别看它很大，女生开也是很方便的，你可以坐里面感受一下。它这个内饰这种白色的座椅加上这种银色的布灵布灵，真的女生很难拒绝啊。哎呀，哇，这个，好尊贵啊，感觉很优雅。这也就是屏幕没亮，我估计屏幕亮了以后你看到这个分辨率你也会觉得特巨清晰，而且是855的芯片，不卡。而且有一个特别大尺寸的全景的天窗，应该一直延伸到后排人脑袋的那个部分，感觉很通透啊。对，其实这个车空间还是比较大的。然后它的头枕是带音响的。刚才我看到它上面有很多这种小孔。对，它是 AKG 的音响，然后在头枕的部分也是可以出声音，等于它是给你更好的一个环绕的效果。哦，对，车头还有一个点，就是这个车在解锁的时候，它的这个光栅这个下面这个灯带，会逐步点亮，做一个光影。然后旁边的大灯一颗一颗落下来，跟水滴一样，滴滴滴滴，然后逐渐的在上面，然后作为很漂亮的灯效。另外就是它的大灯跟以往的车型不一样，你发现大多数的灯都是横向布置的，或者是在这有一个这种灯组，它是竖直。它是一个垂直的一条真正的，这是它的真正大灯。这些都是日间行灯一些光带。巨亮，明显。而且晚上的时候，你通过后视镜看这个车，它不是底下两个圆圆的灯出来，它是两个竖线竖排。对，你就从后视镜感觉这车在晚上的时候很特殊。所以我觉得就是你要这个价位，其实它可以选择，你要服务的话其实可以选择蔚来。大概是40多万的价格，但是蔚来绝对是体会不到这样的一种豪华感和这种仪式感。是的，是的。